直播间里教老铁们做的包子，燕子把配方打在视频的下方，按着配方咱们把面和好发酵的这种程度，面一定要发好，发好之后一定要排气。像燕子这种手法呢，是让把面越揉越白，越揉越白。如果你是包饺子，就无论是做死面还是发面都可以这样做，然后揉出来的面特别有光泽度。面排出气泡之后，咱们就可以下剂子了，下剂子是50到55克之间。老铁们这个时候方便就把小红心帮燕子点一下。裙带菜馅的和法燕子也打在视频的下方。揪完的包子咱们擀皮儿，擀的中间略厚，边沿略薄，也不要特别明显，要不然中间底儿特厚了。包包子的手法前面教程燕子发的很详细，可以按着它去练手，注意包包子的手法，这样上边才不会有面疙瘩。今天的面太软了，其实都粘手的。在家里咱们不要和特别软的面，面软了就容易瘪，就不挺立。面发酵起来之后，面就会变软的。包好的包子咱们放到刷油的屉上，然后开始醒发，下边锅的下边什么都不放，然后干醒，醒15分钟，15分钟之后一定要切记开水上锅蒸，一定要用开水上锅蒸。包子好了以后再醒3分钟，然后再打开锅盖，点亮你们的小红心吧。